一名男孩不停地向着女孩泼水，即使女孩不断求饶，男孩依旧没有要停止的意思。年轻时的黑帮老大蓝妈询问旁边的女人，男孩是不是她的孩子？女人正眼都不瞧一下就说只是孩子们闹着玩而已，没必要那么紧张。面对对方如此傲慢的态度，蓝妈也并没有跟他过多的计较。只见他轻轻摸了一下小时候的教皇，教皇立马就明白了蓝妈的意思。随后他直接跳进了泳池里，一把就将欺负妹妹的男孩按进了水。Hey, do you stop him? They're just playing, right? Hey, what are guys? Hey, knock it off! Will you get him off my son? 眼见男孩就要溺水身亡，他的父亲立即跳进水中进行制止。可即便这样，教皇依旧没有要松手的意思，直到蓝妈开口，男孩才得以从水中脱离危险。Andrew. 男孩也因此被憋得满脸通红，早已没有了刚刚的嚣张气焰。但事情并没有因此就这样结束。在离开的时候，蓝妈看见了刚刚那位母亲正在车上寻找东西，于是便心生一计，她让教皇脱下身上的衣服，接着又在副驾拿出了一个衣架。等女人离开之后，蓝妈立马下车，径直地走到对方车后，随后打开车辆的油箱盖，用衣架将教皇的衣服塞了进去，再将早已准备好的高度烈酒倒了上去，最后用烟头点燃了衣服，潇洒离场。就这样，原本完好无损的汽车直接被炸成了废铁。看到这一幕，一直闷闷不乐的教皇也终于露出了笑容。转眼30年过去了，教皇已经长大成人，蓝妈也不幸患上了癌症，被外孙小乔一枪毙命。然而，就在兄弟几人商量该如何料理蓝妈后事的时候，家里的灯光却在这时突然熄灭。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外面的大门就被一辆吉普车直接撞开。随后，几名手持武器、头戴夜视仪的男人从车上走了下来，刚好遇到了前来查看情况的兄弟几人，双方也因此发生了激烈的枪战。眼见对方的火力太猛，他们只好暂时躲回家中再做打算。但入侵者并没有给他们喘息的机会，几人手持着机枪进入了屋内，打算利用夜视仪的优势在黑暗中将小乔他们彻底歼灭。虽然想法是好的，但入侵者们似乎忽略了一个问题，那就是属于野兽家族的地形优势。没过一会儿，小乔和戴伦就在房子的掩护下侥幸击毙了2名敌人，而老雷也偷偷拿着狙击枪爬上了房顶，趁其不备，直接一枪击倒了眼前的入侵者。与此同时，教皇也拿着棒球棍从一旁冲了出来，一棍就直接把敌人打懵了，接着又将男人推进泳池里，紧紧锁住了他的喉咙，硬生生把他憋到窒息，才肯松开双手。等教皇从水里出来后，看着地上的尸体，他才记起这些人正是前天与蓝妈枪战的农场守卫，这很明显就是对方前来找野兽家族复仇。为了消除隐患，兄弟几人很快就把入侵者抬到了车上，接着就将他们运到了一处荒郊野外，二话不说就直接让他们永远消失在了这个世界上。这次的遭遇也让家族几人变得更加团结起来，但由于蓝妈将遗产都留给了一个叫潘拉的女人，并且抢来的黄金也暂时没能找到卖家，所以他们现在急需策划一次行动，获取资金来稳定家族。没过多久，舅舅们就在小乔的带领下再次展开了行动，而这次行动的目标竟是一辆坠落在郊外的毒贩运输飞机。就在1天前，小乔通过线人得知，最近有一架黑帮的走私飞机在郊外坠毁，飞机上装有大量的现金以及毒品，但由于坠毁的地点道路崎岖无比，并且附近都是险峻的悬崖峭壁，所以即使诱惑再大，至今也都无人敢去。可小乔却并不想放过这次机会，毕竟自从蓝妈离世之后，家族内部就变得人心惶惶，甚至还遭到了外人的入侵，所以他们现在急需策划一次行动来重振家族的士气。很快，他就和舅舅们来到了事发地附近，几人下车后开始分头行动。小乔和戴伦、老雷3人带上装备，负责上山寻找，而教皇则是负责在山下接应。一路上山路非常崎岖，但这对于野兽家族来说并不是什么难事。没过多久，他们就来到了一座山头，几人二话不说，直接下车扛着自行车走了上去。到达山顶之后，小乔立马拿出无人机，在山谷中寻找失事飞机的位置。通过线人给出的定位坐标，他们很快就发现了坠机地点。Yeah, that's it. That's it. All right. 随后，他们将固定好的绳索扔了下去。小乔和戴伦2人先行下山，而老雷则是在上面配合戴伦将自行车一起运了下来。完事之后，老雷也跟着攀岩来到了山下。紧接着，他们再次骑车经过了一段陡峭的下坡路，很快就到达了飞机残骸的地方。小乔立马拿出工具撬开了飞机的货箱，然而就在他们打开背包后，却发现里面装的根本不是现金，而是数量庞大的白面粉。虽然这些东西非常值钱，如何出手却是一件难事，但来都来了，总不能空手而归。几人还是决定将这些东西打包带走。可就在这时，山顶上突然飞来一辆无人机，还没等他们反应过来，山上的人就开始对着他们不断开枪。看来是有人也盯上了这批货物。几人发现大事不好，立马弃车离开。他们疯狂地蹬着自行车飞驰下山，但由于山路实在难跑，没过多久，老雷的轮胎就撞到了石头，开始漏气。而此时，山顶的人也追了过来，朝着他们不断开枪。2个舅舅见状，开始乱了阵脚寻找掩体，唯独只有小乔淡定地抓紧时间修补轮胎。一顿操作下来，轮胎就已经被安装好了。这不得不让舅舅们再次对小乔刮目相看。处理好后，3人再次上路。为了逃避敌人的追捕，他们选择了一条最快的径路。然而就在他们认为胜利在望的时候，却没想到前方竟是陡峭的悬崖。但无路可退的他们也只好放手一搏。只见小乔往后退了一步，鼓足勇气后直接加速一跃而下，然后稳稳落地。
舅舅们见状也一个接一个的冲下悬崖。就这样，三人摆脱了追兵与接应的教皇顺利会合。丢下自行车后，教皇立马带着兄弟几人开车扬长而去。然而危机并没有就此解除，自从失去蓝妈的保护之后，警方也开始陆续来找野兽家族的麻烦，这让手握大量面粉的他们不得不尽快想办法将其出售。毕竟要是让警察发现家里藏有这么多的白面粉，他们几个都免不了在狱里坐一辈子的牢。于是小乔便找到了线人说明了情况，但让他没想到的是，对方竟然过河拆桥，硬生生将行动前说好的2成佣金直接涨到了5成。可即便这样，小乔也不得不答应这无理的要求。Alright. You doing this? 但野兽家族怎么可能就这样任人宰割呢？在交易完成之后，小乔带着教皇找到了对方，而此时的线人似乎还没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甚至还嘲讽他们没了蓝妈之后啥也不是。Smoke gone. Things are different. You know it too. Shit's loose. 愤怒的教皇直接拿起旁边的钳子，将对方的眼珠子活生生挖了下来，并在离开前还威胁对方 You get us our share of that coat money by the end of the week, or I'm gonna come back here and take pieces of you till there's nothing left. 然而祸不单行，就在兄弟几人想方设法重振家族威望的时候，蓝妈遗产的继承者潘拉却突然找上了门。 Darren, I'd like you to meet my son, Phoenix. My granddaughter, Lark. 年轻时的蓝妈到底有多疯狂？趁金店老板不注意时，她直接抓起一把金项链就往外跑。老板急忙拿着喷子追了出来，但还没等他来得及开枪，就被蓝妈的同伙潘拉一个倒车直接撞飞。两人的配合简直天衣无缝，他们正是凭借这样的默契，在小镇上闯出了一片天地。如今30多年过去了，蓝妈不幸离开了人世，而她则是将大部分遗产都留给了这位曾经出生入死的好姐妹，这让小乔和舅舅们都十分不解蓝妈的操作。毕竟怎么说自己也是她的亲儿子。然而潘拉却对蓝妈的遗产根本不感兴趣，这次不请自来其实是另有目的。他深知野兽家族的团队配合能力十分强悍，于是，在饭桌上，潘拉提出了自己的要求，他需要野兽家族帮他去偷一个保险箱，只要能顺利完成任务，他就会将蓝妈所有的遗产都如数奉还。但要是拒绝合作的话，小乔几人就必须在这个星期内从这座房子里搬走。明明是自家财产，却得被外人支配，这实在让野兽家族感到有些不爽。可目前唯一拿回遗产的办法就只有这个，他们也只能无奈答应了潘拉的要求。到了下午，小乔几人跟随着潘拉的儿子到目的地踩点，这是一家由黑帮掌管的娱乐场所，保险箱就在2楼的办公室内。虽然这里的安保设施比较简陋，但却是24小时全天营业。要想拿到保险箱，就肯定不能正面硬刚。然而这根本难不倒野兽家族，他们早就想到了相应的对策。到了第2天，几人伪装成修理工来到了旁边的楼层，他们打算从对应的房子里直接凿洞进入办公室内，这样就不会被楼下黑帮的人发现。虽然想法是好的，但他们忽略了声音的问题。没过多久，他们发出的噪音就引起了场地经理老黑的注意。由于今天是周末，不允许施工，于是他便气愤地走过隔壁楼讨个说法，中途还打了个电话给施工队进行投诉。这时，在楼道看风的小乔及时拦住了老黑，而老黑则是毫不客气地放出了狠话，直言要是10分钟内不赶紧滚蛋，他就会给小乔几人点颜色看看。We'll wrap up and get out of here. I'm sorry. We don't want any trouble. Pack your shit up and get out of here. You got it. 无奈的小乔只能回到楼上通知舅舅们撤退，但盖伦却表示墙壁马上就要打通了，没必要前功尽弃。为了遗产，他们必须要去冒这个险。果不其然，盖伦很快就打通了墙壁，钻了进去。但让他们没想到的是，这里竟然只是个仓库，而真正的保险箱则是在一旁的房子。几人商量过后，想到了另一个办法，那就是直接破门而入，然后从窗户里逃走。分配好工作之后，老雷迅速跑下去开车在楼下接应，戴伦则是直接用撬棍撬开门锁走了进去。看到保险箱后，戴伦立马拿出工具将其撬了起来。另一边，小乔用绳索将门把手紧紧地绑住。但就在这时，老黑接到施工队打来的电话，告知他今天并没有安排施工。这时他才恍然大悟，随后立马带着一群小弟冲上了2楼，但他们根本没有办法从外面把门打开。于是他立马吩咐小弟寻找开锁工具。与此同时，小乔和戴伦2人已经将保险箱从窗口扔了下去，紧接着2人也一一跳到了车上，然后合力将保险箱抬上了车。等老黑的手下打开门时，小乔几人就已经开着车扬长而去了。就这样，他们成功完成任务，将保险箱送到了潘拉手上，而潘拉也信守承诺，将蓝妈的遗产全部还给了野兽家族。老雷也在此期间与女友生了一个可爱的宝宝。可就在他上街遛娃的时候，一个不怕死的混混吓到了推车上的孩子。下一秒，老雷就把后面赶来的混混直接撞翻在地。然而这还没完，他还让小弟将附近所有的滑板车都偷了回来，然后一起堆在广场中央。接着他吹响了一声口哨，一辆怪兽越野车就从身后呼啸而来，二话不说就从这堆滑板车的上面碾过去。看到这场面，混混们都直接惊呆了。没过多久，滑板车就被越野车碾成了一堆废铁。这时的老雷才放心地对儿子说道：然而这只是野兽家族的日常基操，但由于小乔最近都在忙着转移蓝妈遗产的事情，兄弟几人很久都没有再次开展行动。于是闲着无聊的兄弟2人决定出去找点乐子。
很快，他们就盯上了一艘停靠在岸上的游轮。据线人提供的信息得知，有一群富二代正在船上赌博。他们随即就打开背包，拿出面具戴上，接着手持武器偷偷潜入游轮的内部。此时，船上的富二代还全然不知危险的到来。下一秒，戴伦和老雷就突然从门外闯了进来。Right there, down, noose. Okay, okay. You on the boat by yourself? That's just us. Underneath, right there. Underneath. 控制住几人后，戴伦开始搜刮桌子上的财物，但让他意外的是，这里所有的现金都只是1块钱的纸币，并没有线人所说的大额钞票。此时，老雷质问他们是不是把钱都藏起来了，而富二代却说自己并没有多少现金，并且游轮还是偷父亲的钥匙开出来玩的，目的就是为了在2位同学面前炫耀一番。戴伦2人听后瞬间无语了，那既然这样，他们就决定教训一下他们爱装逼的陋习。老雷来到控制台，发动了引擎，驾驶着游轮快速驶离了港口。没过多久，他们就到达了50海里外的一处地方。这时，老雷让戴伦去解开摩托艇，在外面等待自己，而他则是关闭了引擎，将游轮停在了海平面上。随后又回到船舱内部，找到了一包白面粉。接着他呼叫了海上警卫队，告诉对方游轮的引擎发生了故障，需要请求救援。挂断电话后，他将白面粉全部倒在了富二代身上。Seriously? 完成这些工作之后，老雷立马跑到了外面与接应的戴伦会合。虽然这一票没有得到丰厚的报酬，但至少2兄弟都玩得十分开心。要是放在以前，这种行为肯定免不了蓝妈的一顿责骂。然而，还没等他们从这种快感中走出来时，小乔就召集了众人回到野兽家族当中策划下一次行动。而这次要行动的目标，竟是一家在境外交易的黑帮洗钱集团。就在1天前，小乔通过线人得知，镇上最近出现了一群专门洗钱的黑帮组织，每天都会有上百万的现金在他们手上交易。而这么巨大的利益诱惑，野兽家族的几人当然不会轻易错过。他们很快就为此策划了一场抢劫行动。到了下午，戴伦把一颗微型定位器藏到了现金里面，然后再让线人伪装成合作伙伴，将装有定位器的现金送到了洗钱集团手上。而负责收钱的人也并没有仔细的检查，只是简单做了标记后就放进了柜子里。没过多久，定位信号便开始有了动静，几人见状立马出发去寻找对方藏钱的地方。最终，他们发现信号停留在一处巨大的港口内部。这时，兄弟几人才明白，原来他们正是通过集装箱把需要洗的钱运到境外处理。但由于港口内部戒备森严，甚至连周边的水域都有警察在巡逻，一般人要想从这里盗走现金，简直就是难如登天。不过，这对于野兽家族来说根本就不是问题。到了第2天，几人开始分头行动。小乔伪装成货车司机，将车上的教皇和老雷运到了港口内部，而戴伦则是伪装成港口修理工，在海上接应他们。很快，他们便找到了藏钱的集装箱。老雷拿出钳子2下就剪断了门锁，然后和教皇推着工具走了进去。小乔则是留在外面负责放风。看见保险箱后，教皇2人立马拿出电焊进行切割。但就在这时，一位开着叉车的工人经过集装箱时，发现门缝处正在冒烟，于是他便掉头回来查看情况。小乔见状顿感大事不妙，急忙启动货车撞向了他的叉车。I'm sorry, man. What the hell's wrong with you? Is it okay? 虽然暂时是阻拦了工人去检查货箱，但他们的吵架声很快就引起了负责人的注意。这时，在集装箱内的教皇2人也成功打开了保险箱，正在快速打包着现金。而赶来的负责人一眼就认出小乔并非港口的工作人员，接着又听到了集装箱里传来声音，于是他让手下控制住小乔，自己则拿出手枪往集装箱的方向慢慢走去。与此同时，准备离开的教皇察觉到外面正在有人靠近，就在负责人打开门的一瞬间，教皇猛地一推，直接将他撞翻在地。2人见状立马拿钱离开，而小乔也找准时机摆脱了手下的控制。气急败坏的负责人起身后追着小乔不断开枪。就在这时，海上巡警也听到传来的枪声，随即立马往港口的方向快速驶去。另一边，教皇和老雷2人也顺利与接应的戴伦成功会合，随后立即启动了船只去另一边接应小乔，而小乔则为了躲避对方的追捕，最后只能无奈跳进了海里。但还好舅舅们的接应来得比较及时，很顺利就把小乔拉上了船。虽然他们摆脱了陆地上的追捕，但海上的巡逻队也在这时赶过来。不过这一切都在野兽家族的预料之中，他们将船速直接开到了最快，然后在一个转弯处进入了对方的视野盲区。紧接着，他们带上准备好的氧气瓶，全部跳进了海里，而老雷则是将快艇设置成自动驾驶后一起跳了下去。就这样，巡警们朝着无人驾驶的快艇快速追去，根本就没有发现藏在水里的野兽家族。他们再一次成功完成了任务。回到家后，兄弟几人看着一桌子的现金，脸上也不禁露出了满意的笑容，甚至就连线人也对他们的能力赞叹不已。Hey, it's nice to see you boys working together. Smurf would be proud.